自今年年初以来，解放军在台海地区进行了密集的军事演习。军事演习上也有很多亮点，比如在进行登陆作战时，无人作战平台的大量使用，以及战术战法、演习包围台岛等等。不过，其中还有比军事演习本身更吸引人的地方，那就是解放军利用民船船只穿越大海运送坦克和战车的操作。这一操作直接看呆了美国人。为此，美媒甚至还专门出了一篇报道。据《环球时报》援引美媒防务新闻的消息称，在看到近期解放军用民船运输坦克和战争的场景后，美国官方机构海军战争学院专门研究中国海军的研究员康纳表示，其实自2019年起，中国就已经开始对万吨民用轮船进行改装，而这样做的目的，则是让解放军可以用改装民船攻台，在短时间内极大的提升解放军的两栖登陆作战能力。看来，我军勤俭持家的这一小细节早就被美国人发现，但改装民船将用于攻台这种说法，只能说是美媒又爆奇葩言论。事实上，改装民船充其量只能把解放军送到已经占领的港口，想要夺岛登陆也根本用不上这个。不知道在多少年前，解放军就已经具备了定点清除目标以及实施外科手术式精确打击的能力，不存在使用像二战时期使用的浅滩登陆这种老掉牙的战术了。特别是现在解放军的战略火箭可以说是轻轻松松就可以精准覆盖整个台岛内的任何目标，所以如果台当局听信了美媒所说的属解放军改装民用商船，然后自认为掌握了解放军的攻击手段以后，那只能说岛内某些人真的是死到临头而不自知。当下解放军的两栖投送和作战能力已经足够了，我们不像美国那样要在世界上搞侵略，当然也不需要太大的两栖投送和作战能力。美国之所以关注这种作战能力，无非是美国人对台海问题的下意识表现。虽然在20年前，解放军确实有将民用转军用的先例，可那一年面对对手强大的军事压力，在迫在眉睫的情况下，为了弥补两栖投送能力，解放军在迫不得已的情况下，用几十艘民用船只运送军队，甚至还把自行火炮、战车直接加装在船上，但实验结果却非常失败。不论在任何方面，民用舰船的适航能力都远远不如军舰。那在20年后，以当下中国的体量，何必再去做这种吃力不讨好的事呢？只为增加一些所谓的登陆作战能力呢？自从去年一场边境对峙开始以来，中印边境的局势就一直不太平。我们知道，陆上相邻两国之间存在争端是无法避免的事情，但是印度却偏偏死揪着不放。可以这么说，印度是中印边境局势紧张的主导者。而在另一边，印度同巴基斯坦在边境也存在长期的敌对关系。为了逞威风，印度在边境甚至还同时叫板中巴，大有双线作战的打算。不过最近一段时间，印度在边境似乎安静了下来，但是接下来发生的一件事却向世界宣告，印度贼心不死，双线作战不成就玩起了挑拨离间的把戏。最近，印度亚洲新闻国家通讯社以及印度时报等多家印度媒体纷纷报道称，在巴基斯坦国内发生了针对中国的抗议活动。此消息一出，立刻引起了外界的高度关注。一直以来，中国同巴基斯坦之间的合作联系就十分紧密，中巴不仅是邻国，更是铁哥们的关系。从这一点来看，印度媒体报道的这一事实很难想象。那么究竟事实如何？据悉，印度一报道出来就遭到了巴基斯坦人民的抗议，称报道存在误导和恶意歪曲。瓜达尔人民非常感谢中国。印度媒体报道中的巴基斯坦人民抗议活动确实存在，但是抗议并不是针对中国，而是针对当地缺水缺电的抗议。据了解，瓜达尔人民的这一抗议由来已久，但是印度和英国媒体却不分青红皂白，恶意地将这一抗议同中国的一带一路挂钩，称巴基斯坦人民的抗议是针对中国的一带一路倡议。显然，印度这场挑拨的把戏立马被抓了个现行。分析人士指出，这是印度媒体对中国的再一次抹黑，而除了抹黑中国外，印度更大的祸心或在挑拨中巴上。我们知道，以印度目前的状况来看，其在边境的处境十分被动，他们既打不过实力相对较弱的巴基斯坦，又打不过强大的中国，更别提同时应对来自中巴的双线作战挑战。所以印度只能出此下策，只可惜最终却被巴铁人民立马澄清。更为重要的是，这进一步证实了中巴友谊，证明了中国一带一路倡议的正确性，扩大了中国的国际影响力。目前在中国的帮助下，瓜达尔港发生了显著的变化，对此瓜达尔人民非常感谢中国。可以说，这一次印度的挑拨以实实在在的失败告终，中国的发展已经被世界看在眼里，已经不是谁想抹黑就可以轻易抹黑得了的。
一直以来，以色列都被认为是美国在中东的铁杆盟友。对于美国而言，其需要以色列在中东帮助自己扩大势力，牵制伊朗；而对于以色列而言，其需要美国的支持。尽管以色列军力在中东算数一数二，但毕竟独木难支，所以他们需要美国的支持。不过日前却发生了罕见的一幕，美国狠狠地羞辱了这一铁杆盟友。据以色列媒体最新报道称，尽管美国已经成功对以色列铁穹拦截系统进行了首次测试，但是最终美国仍然决定放弃购买这一拦截系统。但是放弃的原因，美国方面并未做详细说明。而这一个简单的弃购举动所造成的影响是巨大的。我们知道，美军都已经成功进行了实弹射击，但是却在最终交易的前一刻放弃购买，这似乎相当于公开向世界宣告以色列铁穹拦截系统不行。以色列方面也表示，如果这一报道内容最终被证实，那么这毫无疑问将成为以色列国防部遭遇的重大失败。可以预想到的是，美国的这一弃购举动将会引发一系列的蝴蝶效应。一些潜在的买家在看到美国弃购之后，或许会打消掉购买以色列拦截系统的想法，这对于以色列军火销售的打击无疑是巨大。而这也不禁令人疑惑，曾经的亲兄弟为何如今却因为一个军售撕破脸？美军到底在打什么算盘？据此前的消息称，美国陆军曾表示，考虑到铁穹拦截系统与美国现有军事技术的兼容性问题，美国可能放弃这一购买计划。不过事情远没有这么简单，美国仅仅想通过购买2套铁穹，就想获取以色列的源代码，这在以色列看来是不可接受的。一旦接受这一条件，铁穹就相当于是为美军设计优化的武器。可以说，美国的这一个算盘打的是真好。不过以色列也不是傻子，他们很清楚这其中的利害关系。从其表态上来看，以色列似乎已经做好承受美国弃购的后果了。而相比于以色列将要遭受的损失，美国或许将会面临更加糟糕的局面。很大程度上，美以之间的这一交易是出于美国优先考虑的。也正是美国这种极端的美国优先，使得美国同盟友之间越来越貌合神离。一旦失去盟友的支持，美国离衰落也不远了。所以可以说，美国此举是在变相的反杀自己。近日，美国印太司令部阿奎利诺访问了印度，并且和印度的几位高官见了面，会了谈。自从拜登上位以来，阿奎利诺不是第一个访问印度的高官，甚至在上个月，美国国务卿布林肯也刚访问完印度。不说其他的，但是这个频率就很能说明问题了。美国急需印度在针对中国的大竞争手段下发力，共同牵制中国。所以这次阿奎利诺访问印度的原因就很清楚了，拉拢印度，共同针对中国。为此，阿奎利诺再次掏出了绝招，在会谈期间公然妄称中国正在集结2战以来最大规模的常规和核军事力量，把所谓的中国威胁论又拿出来重新炒作了一遍，还为了证明自己，把中国在周边的军事演习以及武器装备的改进之类的拿出来说。不得不说，美国人看问题总喜欢只看一半。美国在26日开始和印度、日本、澳大利亚进行马拉巴尔联合军演，而在这之前，美国还和日本、英国等举行了好几次演习，甚至在不久前，美国还刚刚进行了一场全球范围的军演，并且同时还另外又在西太举行了一场小型的演习。种种作为之下，如果说中国演习是集结军事，美国这又是什么？胡锡进在评论美国和其他国家搞联合军演的时候，就直接表示，这根本意图其实就是在炫耀他们之间的团结，以此来自我安慰而已。这话说的是相当实在的。美国总想着拉盟友来针对中国，但是美国真的有胆子和中国真正动手吗？没有，牵一发而动全身，这并不是说说而已的。从某种程度上来说，中美同为大国，一旦动手，那么全球都会引起动荡。所以美国这么多举措，根本目的就是安慰自己，自己的地位还在。另外很有意思的是，阿奎利诺在提到中国正在大规模军事集结的时候，还特意用一种状似天真的口吻提到自己无法解释中国的意图是什么，这还真是令人难以言喻。所以对此，环球时报主编胡锡进直接帮他回答了一下，说的那是一针见血。胡锡进表示，中国的目的很简单，就是要确保自家军队现代化进程不被美国压垮，确保中国国家历史进程不被美国以军事手段介入。简单的来说就是，如果美国不对中国进行军事讹诈，不试图军事介入中国台海，那么中国这所谓的大规模军事集结自然不存在了。
当然，从某一方面来说，中国不断增加军事力量，除了防止美国的举动，自然也不会忽视如同印度这般被美国拉拢的国家。毕竟在某些时候，这些国家总会联合美国给中国找点事，所以中国必须要有让他们敬畏的实力。要知道，朋友来了又美酒相迎，豺狼来了自然必须要猎枪伺候了。